大家好，是一兄弟啦，不怪硬脑。大家以为是约会吗？我跟依依约会吗？没有。跟大家解释一下，我们现在人在微风广场，是我们来体验一下全世界最贵的冰箱。今天我跟依依是体验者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是叫贝尔白嘛。对不对？贝拉比，对不起，哎呀，全世界最贵的冰箱，冷冻仓。听说它来自国外，所以是非常罕见的。来之前是我跟厂商说，我可不可以来录影，因为本来其实没有要录影，他就只是来纯粹让我们体验。然后厂商那也非常的好，就是愿意让我们拍摄。所以等下我会全身裸体直接进那个冰箱，直接变激动羊。你知道做一次好像是相当的运动1个小时左右，那买这冰箱就好了。对啊。为什么还要去运动呢？我来看一下辣台妹。太嗨了，太嗨了！这个小姐太嗨了。我们先听技术人员讲解这个冰箱的功用。那像我们，他不要理你，他忽略你。你可能没有应付过像我这么难应付的客人。就有在运动的人，对这边改善会蛮大的。说胸口吗？在没有你蛮好笑的讲话。OK 好。在运动前做，它是会增加你的肌耐力。所以就是运动前先冰一下，然后运动后再冰一下，对不对？对，也可以。哦。这个可以做睡眠的改善。你不是睡眠不好？我等下就睡了，我跟你讲。所以躺在这样。其实做完，有些人可能回去就会变得很好睡。哇，对，可以促进新陈代谢，去燃烧你的脂肪。所以有些女生啊，就是用这个来瘦身。就是也不运动了，就每天冰在那边，这样一出来就。不想运动的话，我想这次他不会胖死了，这个机器再贵都有人买。它能紧致肌肤、美白、刺激胶原蛋白，新一代最厉害保养品。好厉害哦！但是这一台有一些禁忌，如果你有高血压、心脏病、癫痫的话，可能就没有办法做。你有吗？我看起来像是有，但我没有，我只是比较疯癫而已。我身体可能有钢钉的，钢铁人也不行喽。对，那可能没办法。你说很棒，你说很棒。尬聊，讲这种东西。尬聊的部分，好，你们继续。做之前会签一个同意书。生死状。是不是很壮？不是啦，就只是同意书。我先帮你准备。专业人士说，要体验这个冷冻仓的话，胸罩有钢圈是没办法的哦。哎，我帮你check一下好不好？要不要？哎，我方便跟进去吗？哦。欢迎我的。我不是很想讲那些话，你真的是个38，你知道？其实我有点害羞，因为我刚刚把内衣脱掉了，然后我又换了他们给的内裤。OK。好爽哦，变得越来越漂亮了。因为他不是说为这个吗？晒了，太怪喽！太棒了，耶，好舒服哦。谢谢。我觉得这个比按摩舒服100倍，因为我不喜欢按摩。换你，换你，换你。你要先脱衣服。这么多？硬汉兄弟。我可能会有点吵哦。对，就这样。有没有人就是因为太冷了，可以把它打掉冲出去？有吧？哦，哎，那你把它打开的话，就180万现金。太贵了，哎，现在几度？让我猜看看，用我的体感温度猜测，应该是40几度。哦，shit，这么低啊 ？OK 吗？现在很扎实的，太冷，讲话有点语无伦次。所以就自然做事，因为很多名人都会很冷，正常的感受。哇，热。倒数20秒。你是能到达143度的男人，有浴巾真好啊！感受完我们的贝拉比冷冻仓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我先说好了，因为我是一个很不喜欢按摩的人，因为我觉得每次按会很痛啊，或是力道不对。我刚刚弄完之后，我觉得我全身变得很松，通体舒畅。冰完之后感觉像按摩就对了。对，听说种完可以变得很漂亮，我觉得我渐渐变漂亮了，有吧 ？Nice。刚刚他体验的是40几度小儿科这种东西，我体验的是140几度，所以我还是比较冷。我的感觉是你走到路上是非常雀跃的一个小男孩。你好会形容哦，是不是就因为你会觉得全身其实松掉，跑1个小时才会有这个效果。3分钟等于你跑1个小时。对，以你的财力100多万，打9折给你，买了啦，90几万买了。在销售是不是？今天谢谢两位，感谢硬汉兄弟，谢谢依。很棒。体验结束，全台湾最贵的冰箱，记得订阅我们的 Facebook、IG 还有 YouTube 哦。我们是硬汉兄弟。
呢，鲍勃。是我，拜拜。